胡叔能进去，胡叔能进去啊！这个臭猴子啊，他又犯猴脾气了。我告诉你，老猴叔，他不可以不见我的。我是为了花果山的前途，还有你们成千上万的生命而来的，你赶快让开啊！哎，帅哥呀，大王的脾气你知道。 他是不会让你们进去的。哎呀，走吧走吧。老猴叔，你们花果山真的要大祸临头了！你们练兵造反的消息已经传到天庭，玉帝要出兵讨伐花果山呢。是啊。造反？哎呀，冤枉啊！练兵啊，跟造反有什么关系呢？你们练兵不就是为了造反吗？哎呦喂，真是冤枉！哎，最近花果山呐出现了妖怪，这练兵啊。 都是为了防范他们。你看现在，哎呀，别练了，别练了，别练了！哎呦，都别练了，都别练了，别练了！我真的不明白猴哥为什么不见我呢？我们是朋友吗？感情又好，我还帮了他不少的忙呢。连定海神针都是我帮他抢回来的。啊，我知道是为什么。为什么？过会儿再告诉你，我有办法让他出来的。真是好办法。我还没说呢，你怎么知道？没说也是好办法哟。不过呢，我这个办法的好坏其实在于你，就看你的本事喽。我？孙悟空，你出来啊！我就是赢了你的那个天蓬元帅朱帅帅哥呀！喂，出来啊！你还记得我吗？你一定记得啦，因为我帅帅哥是你的噩梦啊！你怕噩梦对不对？滚！我告诉你啊，我不见你是怕把你打得连臭猴都不如。哈哈哈哈哈哈哈！啊哈哈哈！呀！你猜他会不会真的打我啊？没事的，你就按照我说的去做，他自然就出来了。我听你的啊。孙猴子，我不进去是因为里面不够宽敞啊。我的武功施展不开的话，你挨打我也打得不爽啊！你敢出来吗？你出来我就掰下你的猴牙呀！太过分了！喂，没用啊！就快了，你忘了我说的最后一招吗？孙猴子，就算你当上了天蓬元帅，就算你是全世界第一厉害，但是你也只是个红屁股啊！哈哈，红屁股啊！红屁股啊，红屁股啊，红啊红屁股啊，红屁股啊，红屁股，红啊红屁股啊！就是一个红屁股，是猪哥哥加油！加油啊！就是个红屁股，就是个红屁股。就是红屁股啊，就是红屁股啊，红屁股，就是一个红屁股啊，就是一个红屁股，就是红屁股，就是红屁股。就是一个六亲不认、恩将仇报的臭猴子！喂，你敢骂我？告诉你，好男不跟女斗。你要是男的，我就把你……你也算好男。
什么意思啊？你呀，实在让我太失望了。哎呀，你到底要说什么？说清楚啊！别磨磨蹭蹭的。你本事够大呀，不过我却没有想到你的信心只有这么一点点。什么？你真的不知道？你怎么会以为没猪哥哥厉害呢？你居然这样想，我真是太失望了。哎，你到底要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你不懂啊，我说给你听啊。那一场比赛是因为我帮着猪哥哥，所以他才会赢你的，你根本没输啊。真的？我没输，我没输。其实啊，那天比武我们是和你开玩笑的。你想想，你要是真赢了，你娶不娶嫦娥啊？我什么时候说娶嫦娥了？那就对了，所以不能让你赢啊。还有啊，猪哥哥，他在天庭里面帮你找到了一个比天蓬元帅更大的官给你做，自己却做一个小官。只不过你比完赛就自己一个人跑回花果山了，搞得我们要来找你。我就知道我是不会输给臭狐公主的。臭猪，我想了半天也没想明白，我怎么输给你的呢？现在我终于想明白了。哎，你刚才说当什么官？快说，快说！快说！你要去天庭做大官啦！你看，弼马温。弼马温，好大的官呢！其实，我对这个当官嘛，不感什么兴趣的。可是他们呢，又非要我去。哎呀，什么时候去呢？什么时候去啊？只有等猪哥哥醒来之后了。哎呀，你早说嘛！起来，起来，臭猪，快起来呀！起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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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起来！臭猪，快起来！哎呀，你轻点啦！你干什么？投降了！我赢了！不要！好了，我投降了！我投降了！臭猪！我投降了！投降了！不要啊！好，投降！了！好，我赢了！我当官了！当官去了！猪哥哥，都怪我让你受苦了。小龙女啊，幸好她打的是我，如果她打的是你，那就危险了。以后千万不要再这么干了。当时看到你被打，真的觉得你好可怜。哎呀，好痛！我知道，我轻点，我轻哎呀，点。好痛啊！轻点。好，行了。看见了没有？就在那儿。哎呀，你看那样子多恶心！就是，他爹娘肯定是怪物，才会生出这么丑的儿子。没准儿连父母都没有，是石头里蹦出来的，而且还是泔水池里的石头，才蹦出这么又脏又臭的怪物。泔水池里的石头蹦出来的怪物，咱们找东西砸死它。好。砸！要不咱们就叫它泔水怪兽，好啊！泔水怪兽，
我们去拿泔水来浇它。好主意，走。真臭，臭就对了，越臭越好。演习正式开始，1、2、3，浇！最大、最厉害、最可怕的毒物来对付孙悟空，不，对付天底下所有的人，也不，对付天底下所有的动植物乃至空气、水分，因为我要成为地球上的药中之王。兽性大发，别等了，就今天晚上把他给杀了！做妖怪，我要做人！哎，快来，快来！来！哎！啊！这就是天马。没什么大不了的嘛！哎呀，你再看仔细一点，其实很厉害的，你看看。有翅膀啊！它肯定跑得快。我要跟它比一比，看谁跑得快。真的？好啊！筋斗云。看好了。加油啊！你看看，孙悟空本事这么大，但是还是像一个小孩子一样爱玩啊。小龙女啊，我以前真的是瞎了眼呢。原来身边一直陪着这么漂亮的大美人，我祝帅帅哥真有福气。我是什么大美人啊？就捡好听的夸人家。你什么时候学得这么油嘴滑舌？哎呀，我讲的都是真心话，你知道我的，我不喜欢说假话的。你是真的很漂亮。就算你说的是真话，那为什么到今天才发现啊？我自己也不知道。自从当上了天蓬元帅之后，我一睡醒起来看见你，我就觉得你好漂亮。我一天呢看你1000次、10000次都不够哦。其实呢，你也不用天天看着我，只要你心里记着我，我就很开心了。开心吗？我也是。小龙女啊，我以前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身在福中不知福，真是醒悟得太迟。不迟，一点都不迟。对，不迟。猪哥哥，什么事啊？有人来了。哦，弼马温在哪？你问弼马温啊？你找他什么事啊？我是奉玉帝之命来指示他工作的。那你跟我说也一样啊。跟你说，也罢。弼马温的日常工作很多，除了放马喂马，还要铡草、打扫马粪。啊？
还要铡草和打扫马粪。是啊，太过分了吧？什么过分？这是弼马温该做的事情。好吧，等弼马温大人回来，我转告他。好吧。哎呀，原来弼马温要做的事有那么多啊！猴哥一心只想做大官，他是来玩的。要他放马，还喂马，还铡草，还收拾马粪，他会不会把凌霄殿给掀了？就是啊，这件事情啊，不仅牵连到二郎神，还牵连到我们呢。不行啊，这件事一定不能让猴哥知道。小龙女，不如我们帮他做好了。猪哥哥，你真的太热心助人了。那当然了，我们是兄弟嘛。那这件事情千万不能让猴哥知道。那我去捡马粪。我现在去喂马，他们吃饱了就有屎拉，你就有得捡了。马想不想吃饭啦？养马好不好玩啊？喜不喜欢养马啊？我很喜欢骑马的。你喜欢骑马？那我带你骑马玩。好啊，那我要到天河尽头去。天河尽头？天河尽头啊！咦，好啊好啊，天河尽头啊！来！来，徒儿们，来，快来呀！你笑什么？你好丑啊！第一天认识我就知道我丑了。是啊，不管你是丑还是帅，是高还是矮，是肥还是瘦，我都喜欢你。那我就是丑丑帅帅高矮肥瘦哥，你都喜欢。行了，歇会儿吧。过2天就是蟠桃大会了，我多帮你准备一些蟠桃啊。你呀，就是嘴甜，嘴上说的多好啊，看你那心不在焉的样子，哪像是在帮我做事情啊？不知道你这颗心啊，飞到哪儿去了？还不承认？说吧，你是不是一会儿要去找那个朱帅帅哥呀？猪哥哥要带我去天河尽头数星星。对了，你怎么知道的？什么事情能瞒得过我呀？尤其是我干女儿的事，我怎么会不知道呢？不过确实有一件事情，我一直搞不明白。什么事啊？这天上地下，海里岸上，所有的事情，我王母无所不知。可唯独男人和女人之间的事，我还是搞不明白。其实我也不知道，你问我也没用，不如你问问其他人吧。这可是你的事情，我当然要问你了。我就是不明白，你说你这么聪明伶俐又漂亮，还是东海的龙公主，怎么会看上这么一个长着猪头的人呢？你说猪哥哥，其实他原来不是这个样子的，他原来叫朱天帅，是因为中了猪妖的毒才会变成这个样子的。哦，原来是中了猪毒，怪不得呀。以前呢，我还以为他是修炼得道的猪妖呢。哦，对了，天庭神医馆的华佗大仙会解毒大法，要不然你带着猪哥哥去找他。其实他什么样子呢，我都看习惯了，而且也觉得这样也没什么。不过为了让干娘你看着舒服一点，我也可以带她去一趟的。我一直都没偷看呢，你要带我去哪里玩啊？让我先猜一下哈，你是要带我去蟠桃园？
不是，不然就是去瑶池。不是啊，不用猜了，我们到了。哦，这是哪里啊？这里是神医馆，我带你来看病的。无缘无故看什么病啊？老虎我都能打死几只，不需要看病。猪哥哥，都过了这么长时间了，你体内的猪妖病毒还是没有完全清除，还是猪头的样子。你不喜欢我这个样子啊？是不是？不是不喜欢，只要能和你在一起，无论怎样我都很开心啊。虽然样子怪了一点，但是一样很可爱啊。可是你有病呢，就一定要把它治好，这样我才能放心嘛。那好吧，我听你的。神医啊，我们是王母娘娘介绍来看病的。看病？嗯，就是这个猪头妖怪。喂，他不是猪头妖怪，他是猪哥哥，是天蓬元帅啊。天蓬元帅？嗯，不会吧？他是一头猪啊！喂，不是啊，他呢之前在凡间中了猪妖毒，所以现在才变成这样的。而且这次来就是想请神医你帮他清除体内的余毒，还他的本来面目。真有意思。哎呦，听话呀！来，张开嘴。张开嘛！哎呀，你不要这样嘛！来，香蕉你个水平啊！喂，你到底是怎么中的猪妖毒啊？是这样啊，有一天呢，我在树林里走着，走啊，然后呢就碰上了一只猪妖，我就跟它打起来了，然后就被它咬了一大口。然后我就晕了，醒来后你就变成了这个样子？也不是，他时好时坏的。真是一个罕见的病例。这样，你把手伸过来，我给你把脉。喂，你没事吧？别动，我再给你把脉。没事，一定是我看错了，一定是看错了。喂，快一点啊！大夫，到底是什么病啊？哎，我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病症。虽然说被猪妖所害，却十分正常，甚至可以说是非常的健康。真是好奇怪呀！那不就得了，健康就行了，不用死就行了。既然这样的话，那我们先走了。哎，不行，我再给你检查一遍。不必了，你都说了我没事了，而且还很健康啊。我们走了，我们走吧，走了。你怎么了？你先出去吧，我有点事要跟神医说。哦，你不舒服啊？刚好可以看大夫，那我在外面等你啊。大夫，我想问你，那是什么镜子？啊，乾坤镜。它有什么用啊？有什么用？上天下地，包括人间，它能照出任何东西的本来面目。本来面目就是元神，你原来是什么，照出来就是什么。
喂，怎么不说话呀？你脸色看起来很差呀，好像要去医馆的看病的不是我，是你哟。喂，你真的不舒服啊？猪哥哥，啊，自从9岁那年你在海边救了我，我一直记着这个猪牌，还跟自己说以后有一天一定要找到你。还好得到老天爷的眷顾，让我如愿以偿，再次遇到你。你知不知道我心里有多么希望以后可以一直和你在一起？你明白我的心情吗？明白。那我问你一个问题，你一定要老老实实的回答我。嗯。你是怎么遇？有一天呢，主人就带了点书去竹林里面看书，却没想到呢，遇到了太白金星啊。太白金星？对啊，遇到太白金星正好在捉猫。猫？捉猪妖啊！啊，对，是猪妖。那天我带了很多的书去竹林看书，却不知道看到一大群猪跑出来了。当时我很害怕啊，然后我就爬上了树躲了起来。突然间呢，神哥就出现了，他就乱打了几掌，那几只猪呢就变成了猫。变成了猫之后呢，我在上面看到很多很多的猫啊，我当时很害怕啊，然后我就晕过去了。晕过去之后就这样了。话说回来，神哥真的是我的救命恩人啊，我还没去答谢他呢。不如这样吧，小龙女，我们一起去跟他说声谢谢。你刚才答应我会原原本本、老老实实的回答我，为什么还要骗我？没有啊。没有？是啊。你去哪儿？我想一个人走一走。我陪你啊。不用了。哎，太上老君啊，我上来这么久了，还没有看见神哥，我有事要找他，你帮我一下啊！你问我弟弟太白金星啊，我也好久没看见他了。听说玉皇大帝派他去干一件重要的事情，我也不知道。你别着急呀，你有什么事情尽管跟我说，也许我可以帮你的。怎么啦？你说句话行不行啊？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我想把事情都告诉他。什么事情啊？什么？告诉谁？
告诉小龙女，其实我是猪啊！你有神经病啊！不是啊，她好像怀疑我不是我主人啊。哦，是这么回事。你不知道啊？刚才她还问我到底是怎么遇上猪妖的。你说了没有？说了没有？没有啊，我一个字都没有说啊。哦，不过我真的很想告诉她呀。你千万不能说啊！这会牵连到我和我弟弟太白金星。要是让玉皇大帝知道，这可不得了啊！哎，你可千万不能害我们2个人呐！其实告诉她，应该也没有什么的，她又不会出卖我，对吧？再说了，我骗她的时候，我看到她样子很可怜，我心里好难受啊。而且，你干嘛啊？完了！你完了！你是不是喜欢上那个丫头了？什么呀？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你真笨呐！你以为你把一切都告诉她，她就会开心了？你有没有想过，她能接受你是猪的现实吗？不可能啊！是啊，我知道啊。他经常提的都是我主人朱天帅，我主人嘛，我知道的。你想那么多干什么？哼！我告诉你吧，你的主人朱天帅死了，这是天命。你现在接替你的主人朱天帅到人间来做人，这也是天意。可以这么说，朱天帅是为你而生的，因为你是天命猪。懂不懂？哎呀，我不懂啊！反正我要去告诉他。喂，你这个蠢货，你要害死我们2个呀！我告诉你，你要是说出来的话，那我跟我弟弟2个人就再也不理你了。你这个忘恩负义的东西，你忘了吗？是我弟弟帮你变成人的，忘了吗？是，我知道是神哥帮我变成人的嘛。不过我当时不知道做人会这么不容易呀。现在你倒怪起我来了。你要是有能耐，你要是想逞能，你现在去啊，去了马上变成猪。我再跟你说一遍，你要是出卖我们2个人的话，我们2个人就再也不理你了。气死我了！我喝酒去了。哇，你这个老头怎么那么难沟通啊？还是跟神哥聊得来啊？孙悟空，孙悟空，孙悟空，谁叫我？我一猜就是你叫我。孙悟空，我很不开心，想找你聊聊天。你不开心呢？天大地大，开心最大嘛。要是不开心，我就不爽，不爽我就不开心。走，我带你去玩。你喝醉酒了？我喝醉酒了？我会喝醉吗？啊！我喝醉了吗？我没醉，我没醉。不过小龙女啊，真的是有人喝醉了，我叫他出来让你看看。啊？筋斗云。好玩吗？再来一次。再来一次。不许没完没了。我跟你说啊，我让你开心，你也得让我开心呢。还有，我朋友，这位是我朋友，咱们3个一起开心，一起开心。你让他开心，让他开心，
这样，我给你们讲一个很开心的故事。故事？我做月下老人几百年了，还从来没遇到过这么让人开心的事。听故事，听故事，听故事。我那天翻开鸳鸯谱，我看到一对男女谈恋爱。那个女的是条龙，一条龙。那个男的是什么？是什么？是头猪。是头猪。那个男的，他知不知道自己是头猪啊？哎，当然知道了。啊，知道。就像你知道你是只猴子一样嘛。对。那个女的知不知道她爱上了一头猪啊？不知道。不知道啊。他不知道他爱上了一头猪。笑死我了。哎呀哦。你说，这条龙和那头猪，他们结婚以后生的小孩会是龙珠啊！笑死我了！龙珠，龙珠。你要告诉我，那个笨女人她是谁呀？说嘛。她叫小龙女。答对了。答对了。她答对了啊！她真的叫小龙女，就是小龙女。小龙女，耶！答对了。来不及了，玉帝等着检阅，你赶快给我们下命令啊！命令啊！向左，向右，左，右。天帅，你再说清楚一点，到底是往左还是往右啊？说不说呢？说不说呢？说不说呢？说呀！真的好难呐！哎，有什么好难的？你要大家往前，我们就往前；你说往后，我们就往后，难吗？是啊，可能后退一步比较好。明白。听我口令，大家一起向后转，7步走。哎，停！喂，你这让我们去哪儿啊？瑶池在前面，这么走都出南天门了。还是说吧，把一切真相都告诉他。天哪，他现在还没有换元帅服呢。衣服呢？在这儿。快换上！是换上！哎呀，来不及了！这乱七八糟的！完了，玉帝马上就要来检阅了，马上就要来了！哎呀，完了！决定了，想好了。来，这关键的时刻你要去哪儿啊？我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要做。还有什么事情比检阅更重要啊？当然有了，阅兵的事拜托你们几位了。再见。
骗我的，可是你没有做到。我就是来告诉你的，我没有骗你。我什么都知道了，一条龙和一头猪。猪哥哥，其实我只是一个很普通的女孩子，只希望我爱的那个人也能真心的爱我。结果到最后才发现，我一直拼命在寻找的，根本就不是心里想念的那个人，而你一直在骗我。是，我一直什么都不知道。孙悟空说的对，我真的是一个大傻瓜。你是不是很在乎我是一只猪？其实你是不是猪不重要，如果一开始你就是猪，一开始你就是猪哥哥，我可能就不会难过了。我以前一直在想，是不是我做的还不够好，所以猪哥哥不喜欢我。我现在终于明白了，不是，是因为你原来就不是他，所以我无论做什么，你都不会看我一眼。根本就没有喜欢过我，但你为什么又要骗我呢？不是这样的。你明明一开始就不喜欢我，一开始你就知道我要找的那个人不是你，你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我？为什么你要耍我？我真的很笨啊！不是你笨，是我笨。其实你不喜欢我也没有关系的，但是你居然骗我，假装喜欢我，这些日子我真的很开心，但是我现在真的好难受啊！现在你是不是很讨厌我？我不讨厌你。是，我恨你。
天庭怎么会下雨呢？真是怎么回事啊？陛下，陛下，你来的正好，赶紧去查一查是怎么回事。哦，对了，让大家把东西都收好，别打湿了。是，我看这一时半会儿的也阅不了兵了，不如我们先去检阅一下天马。这天马园准备好了吗？是啊，天马园准备好了吗？早已备好。那去看看。走吧。啊，去吧。啊，请。为什么看不见朕的天马呀？会不会是弼马温把天马带出去放牧了？胡闹！今天是蟠桃盛会，谁敢把天马放出去？还不赶快给我找！是。千万别出什么事情。二郎神，你说什么呢？我没说什么，我是说，这天马一定跑不远，一定就在这附近。禀告陛下，天！哎呀，天什么天呀？你们发现什么了？天，一定是天马，找到了是吧？我就知道一定在附近，幸亏找到了。发现了天马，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啊？走，去看看天马的长势如何呀？走吧。走一块去看看。就在这里。哎呦，什么怪物啊？这是什么怪物？谁这么大胆子，竟把怪物带到这天马园来？陛下，这不是怪物，不是怪物是什么？分明就是个怪物嘛！陛下，这好像是天马。放肆！你们以为朕不认识天马吗？朕当然知道天马长什么样子了。玉帝，你再仔细看，它有一对小翅膀。哎呀，真的有翅膀！是啊，陛下，真有一对小翅膀，一对翅膀。这就是朕的天马。这是曾经陪着朕驰骋3000的天马。这分明是一头猪！二郎神，臣在。是谁把朕的天马搞成这个样子？是弼马温。弼马温？哪个弼马温？就是那个孙悟空，孙猴子。孙悟空？他什么时候成了弼马温？朕怎么不知道？前2天，不，刚刚才招安的吗？岂有此理！这种事情，朕怎么不知道啊？不是您御批的。您御批的那天，您不还问嫦娥最近在干嘛吗？什么？你大胆妖猴，竟敢把朕的天马搞成这个样子！二郎神，四大天王在，速把那妖猴给朕缉拿归案。是。妖猴竟然敢搞朕的御马，朕就要让你死！来，再来一杯。再来。再来一杯。这什么酒啊？越喝越没味道。你这是何意啊？那你对我的酒不满意？喂，你是不是用掺了水的酒来骗我啊？胡说八道！你说我这酒里掺了水，你血口喷人！越喝越没劲，不跟你喝了，走了。
哎，你别走啊！你嫌我的酒不好喝？对，你这酒不好喝。我想起来了，老玉帝那儿还有好几坛尘封了几万年的好酒。哦，你等着，我去就来。几万年？啊，好，快去快去！回来晚了，我免了你的官儿。叶老，拿破酒哄我，不好玩。没人陪我玩，我自己玩啊。玩什么呢？猜拳，谁输了谁喝。你要是输了你喝，你要是输了你喝，不许耍赖啊！听见没有？不许耍赖。剪刀石头布。你输了。哦，你输了，你喝。我喝。你喝。再来。剪刀石头布。该死的月老，不讲义气！说好了拿好酒招待我，到现在也不见个人影儿，哼，不好玩，不跟你玩了。这，你们是哪来的4个天兵啊？啊，竟敢管我孙悟空！野猴子，看清了，天王和天兵是不一样的。哦，我们是把守4大天门的4大天王，你睁开眼睛看清楚。是。什么4大天王，什么天兵啊，和我没关系，只要有人陪我喝酒，陪我玩就行了。来，你们4个一起来陪我喝酒。我请大家喝酒。3字天王魔力红，宝剑天王魔力青，琵琶天王魔力海，长虫天王魔力兽。我们侍奉玉帝之命，拿他们问罪。拿我问罪？我招谁惹谁了？啊！老头，你别装傻了。玉帝让你养天马，你跑出来吃喝玩乐，还敢问咱们何罪之有？天马怎么了？哎，我问你，天马死了吗？没有。哼，生病了吗？没有。切，没死没病的，他玉帝老儿凭什么问我罪啊？身为弼马温，养天马是你分内的事。哦，你说什么？让俺老孙养马？你不但不养马，还不打扫卫生。啊！你胆敢不挑马粪，弄得天庭臭烘烘的。哎，你再说一遍！你还敢让朱帅帅哥喂马？现在10万天马已经变成10万天猪了。哦。